上课，学会了它；让你告别小白，学会了它；让你国际接轨，学会了它。编不下去了。总之，我终于想起来做这个柠檬酱，又名柠檬凝乳，起源于英国，人们喜欢用这种柠檬汁、蛋黄糖制作的凝乳涂抹在面包、司康和蛋糕夹心上，做马卡龙夹心当然是一流的哦。凝乳主要指里面的蛋黄元素，传统的凝乳还可以用百香果、各种莓果做成，西柚凝乳也是不错的选择哦，下次可以试试。反正做法都是一样的，只不过把里面的水果灌灌就可以了。Lemon Curd 是我在刚学习烘焙不久的时候学的，因为当时每天早上只有面包、面包、面包。它不仅仅可以单吃，它还是奶油霜的好搭档。奶油霜遇到柠檬酱，从此告别甜腻的烦恼。所以一酱两吃也是我脑洞大开的结果，竟然还不赖。对，我是月儿，咱们下个视频见。抖音。